今天来给大家分享一个 iPad Pro 11的通病，那就是用着用着，屏幕会突然出黑线，或者是有显示，但只是显示黑光。只要你的 iPad Pro 11也出现了这个问题，不要害怕，只需要更换屏幕就可以了。这个时候直接找老林修复，老林除了睡觉时间，随时都很酷，不要害羞，因为你找了老林，老林会比你更害羞。这台是年份2020的 iPad Pro 11，换了一个新屏幕后，直接变新机这样。最后测试功能全部都 OK， 收工，修机找我老林。